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倒车，一个走幽默诙谐风格的介绍频道。今天要介绍一款既可 NTR 亦可纯爱的护花使者类 RPG 游戏《修女和光无法触及的森林》。游戏开头，怪物肆虐，搞得村子内民不聊生，怨声四起。村民嚷嚷着要屠尽怪物，为死去的亲人报仇。教堂内修女女主安抚众人，要村民冷静。她不想发生暴力冲突，而是想以和平的方式与怪物交流。修女自认为神功附体，刀枪不入，怪物无法犯她分毫。她一定可以与怪物理性沟通，建立和平的桥梁。民众听到修女一番不切实际的言辞，心底1万头那啥奔过。男主顺便奔了5000。男主眼见修女要单身涉险，怜香惜玉之心不禁冲上脑门，决定要当护花使者，保护修女一路安全。男主守护女主，避免女主流血的保卫战就此展开。游戏的打功夫场景为静态，结局不止一个。游戏流程主要是推怪推图推剧情，剧情推到一个节点，村内会有触发 NTR 事件的选项，至于要不要触发，全看玩家选择。游戏的玩法是回合制 RPG， 森林里的怪物个个张牙舞爪，呲牙咧嘴，有的拿长矛，有的拿铁棍。大多数的战斗场合，女主会跳到男主面前，化身男主的盾牌，抵挡怪物的攻击。她身上的神功只可以保护她3回合，如果战斗延长到第4回合，那么怪物的攻击就会使女主流血。玩家如果不想见血，务必速战速决。游戏内的第一个波斯大绿皮，铜皮铁骨，金石异常。若玩家想3回合击败他，建议配上最好的剑，举起最棒的盾，农怪冲攻击力，攻击力冲到105以上，疯狂使用招式连斩，再配上点运气，就有机会秒杀他。如果玩家慈悲为怀，走的是女主不流血路线的话，因为男主能力值会冲得很高，对抗最终波斯时，就会犹如石头打鸡蛋。而皮斯欧弗奎克，大魔王秒变小蝼蚁，不堪一击。介绍完毕。最后，我要说的是，如果你们喜欢这类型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小铃铛，你们的支持是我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。阿里嘎多。